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国际风云，我是薛然。今天是美东时间10月9号星期日，来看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中共19届七中全会10月9号在北京召开，为20大做程序上的准备。BBC 报道指出，中共党章修改和主席团常务委员名单是这次会议的2大关键。而台湾中央社认为，中共政治局常委委员扮演着贴身护卫的角色，是习近平在中共党内发挥的关键。按中共政治惯例，每5年一届代表大会，有大约2300多人党代表以及200人左右的中央委员出席。这次七中全会听取和讨论习近平受中央政治局委托做的工作报告，讨论并通过中共党章修正案等3份文件，提给中共20大审查和审议。BBC 10月9号报道认为，七中全会是中共党章修订程序的重要一环。考虑到中共党内第3份历史决议在其内部的重要性，外界普遍猜测这些内容有可能将这次党章修改融入其中。此外，七中全会还有一个看点，就是它将决定20大主席团常务委员名单。按照惯例，主席团常委将纳入已退休的前政治局常委，而按照官方公布的名单，中共的政治架构变革将会初步体现。中央社10月9号报道，每届中共党代会人事是最受关注的焦点，尤其20大，习近平打破惯例，很可能将获得连任。谁能进入中央乃至政治局，关系到习近平未来权力的稳固性。对人事任命，特别是新一届政治局成员的掌握，是不可或缺的要素。报道认为，中共20大人事布局是习近平取得超常规权力的必经之途，前提是新的政治局常委、委员、中央委员以及中央候补委员都是关键的角色。在中共权力结构中，370多人的中央委员和候补中央委员可视为权力的禁卫军。至于从中央委员选出的25名政治局委员，就是权力的贴身护卫。相比之下，原本被设计为共同决策、位处金字塔尖的7名政治局常委，经过习掌权的10年来的修整，其余的6人的角色已经逐渐弱化，甚至到了必须定期向习近平汇报功过的境地。坐在塔尖的人演变到只剩下习一个人。报道指出，除了习近平之外的6名政治局常委以及18名政治局委员，是习近平未来对党内能否获取控制的关键。因此，外界认为整个政治局成员的变化值得关注。在一次重大的爆炸破坏了连接克里米亚半岛和俄罗斯的桥梁之后，莫斯科正在想尽一切的办法恢复这条关键的供应线。渡轮活动在刻赤海峡重新启动，原因是在运送武器、弹药和其他的军事物资的关键枢纽损毁的情况下，莫斯科在乌克兰南部的战略目标正在受到威胁。在南部战线，乌克兰军队袭击了该地区的一系列俄罗斯后勤中心和弹药库。乌克兰当局的主要主张包括破坏俄罗斯军队的后方补给线，消耗他们的力量和士气，然后再推进进攻。美国智库战略研究所指出，这次袭击不会永远破坏俄罗斯通往克里米亚的关键地面线路，但是会增加俄方物流的难度。俄罗斯官员可能会加强对所有过桥车辆的安全检查，这也会增加俄罗斯军事装备、人员和物资前往克里米亚的运输延误。周日，俄罗斯交通部表示，长途客运和货运列车再次从克里米亚出发，会经过正在修缮中的桥梁。汽车也被允许过桥，但卡车无法通行。一些运送旅客和货物的活动现在开始由轮船执行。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科比周日表示，普京最近关于使用核武器的言论与莫斯科在战场上的损失都增加了冲突升级的风险。他补充说，美国仍然致力于支持乌克兰重新夺回被俄罗斯占领的领土。俄罗斯联邦安全局9号表示，从10月初以来，乌克兰武装部队针对俄国边境的攻击次数大幅增加，交火大多发生在哈尔科夫附近的俄国贝尔哥罗德以及布扬斯克和库斯克地区。根据路透社的报道，乌克兰在东北部的反攻达到迅速成果，但要在南部的第聂伯河西岸消灭俄军据点，可能还需要更多的努力。而乌克兰军方一名发言人9号表示，从8月下旬开始反击俄罗斯军队以来，
乌克兰重新夺回南部赫尔松地区超过1170平方公里的失土。乌克兰官员长期以来一直认为，夺回赫尔松地区是优先要务。当地在俄罗斯入侵之后不久遭到占领，周围多是平坦的农业区。科比强调，目前还没有任何的迹象能反映出普京准备动用核战略物资升级局面。而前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马伦警告说，美方不应该低估任何俄罗斯的意愿，并应当采取防范。中华民国台湾111年双十国庆期间，约有300名在英侨民乘坐悬挂多面中华民国国旗的游船驶过泰晤士河，获得伦敦塔桥专程开路。中央社指出，伦敦塔桥是英国著名的地标，但是只有幸运的游客才能看到塔桥开路的场景。报道指出，悬挂大面国旗的台湾国庆船自英国伦敦塔旁的码头出发，航经金融区金丝雀码头，抵达格林威治，随后折返原点。驻英国代表谢武桥致辞说，举行国庆的船只通过伦敦塔桥，大家在船上唱国歌，让他内心十分激动。台海局势不断升级，台海情势继续成为国际的焦点。由于中共政府在海外的影响力下降，欧美国家与台方的合作在增加。中央社表示，英国侨界将国庆活动移至伦敦泰晤士河面举办，租下大船，让伦敦塔桥为台湾而开。此举是创造历史的一刻。欧盟国家奥地利10月9号举行了总统大选，开票结果显示，现任的总统范德贝伦顺利地拿下了第2个6年任期。他的主张是高度谴责俄罗斯出兵乌克兰，又呼吁减少依赖俄罗斯能源。此前已经赢得了民调。选举结束之后，范德贝伦在推特上发了一条简短的消息，感谢所有的支持者。奥地利拥有900万人口，合格的选民约有640万人。美国媒体 UPI 指出，这届奥地利选举有7名候选人角逐，范德贝伦拿下过半的55%的选票胜选，遥遥领先主要的对手极右自由党的候选人罗森克兰斯超过17%的支持率。这次的选举相较此前而言并不焦灼。在2016年，范德贝伦在大选中意外地遭遇苦战，直到第2轮投票才击败自由党的候选人。现年已经78岁的范德贝伦被视为是一座象征稳定的灯塔。他在这次选举主打的口号是清晰、明确和稳定。范德贝伦曾是绿党的领袖，这次以独立人士身份参选。欧洲媒体认为，除了极右翼的自由党之外，范德贝伦获得奥地利几乎所有的主要政党或明或暗的支持。奥地利总统通常只是仪式性的角色，但也拥有广泛的权力。总统需要监督奥地利的过渡和动荡时期。范德贝伦在2017年开始上一段任期，在2019年，因为当时自由党领导人被偷拍到一段疑似通俄的影片曝光之后，自由党与保守派人民党的联合政府最终瓦解。当时出任奥地利总理的库尔茨在2021年黯然辞职下台。朝鲜周日向东部海域再次发射了2枚短程弹道导弹。这次发射活动是在美韩两国朝鲜半岛东海岸军演结束之后实施的。此前一天，朝鲜当局表示，美国在朝鲜半岛附近重新部署航母的做法造成负面影响。韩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与日本当局证实了朝鲜的活动，并指出导弹飞行了大约350公里，落在了朝鲜半岛和日本的水域之间。美国印太司令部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这次发射并没有对美国人员或领土或其盟国构成任何直接威胁，但是这次活动反映了朝鲜弹道导弹计划破坏稳定的影响。美方表示，当局对韩国和日本的防卫承诺仍然坚定不移。周日的发射活动在朝鲜劳动党成立77周年前夕举行。此前，朝鲜在2周内进行了7轮的武器试验。在今年，朝鲜在20多次的实验中发射了40多枚弹道导弹和巡弋导弹。上周，朝鲜威胁性地实验了1枚可搭载核能力的导弹，5年来首次飞越日本的上空。韩国官员表示，平壤可能很快会加大赌注，进行洲际弹道导弹或核试验。朝鲜在陆地和海上边界的挑衅也令人担忧。此外，当局还发现，朝鲜准备试验一种新型液体燃料洲际弹道导弹和一种潜射弹道导弹。
同时，当局自2017年以来一直保持进行着地下核试验活动。希腊中部科林斯湾海域9号发生了规模5.1级的浅层地震，震源位于海域中央。雅典国家天文台指出，震源深度13.3公里。地震导致114公里以外的雅典具有震感。当地的居民表示，在地震爆发之际，能够听到明显的地鸣声音，周围的城镇也受到了影响。当天夜间曾多次观测到了余震。地震学家表示，他们仍在等待确定5.1级地震是否是一场规模最高的地震。希腊抗震规划与保护组织主席、地质学教授勒卡斯对希腊公共广播公司 ERT 表示，该地区经常受到地震活动的影响，并且对这种规模的地震具有很强的抵抗力。在去年的10月份，希腊克里特岛发生了6级地震，邻国埃及和叙利亚都有震感，导致1000座房屋受损。目前这次的地震还没有灾情通报。观众朋友，对于朝鲜近日频繁的试射导弹，以及韩国专家预计朝鲜会在近期进行核试验的说法，您怎么看呢？欢迎留言和我们分享您的看法。如果您想支持希望之声的频道，就请帮助我们订阅、点赞和转发。感谢您的支持和收看，明天节目再见。